不好意思，让大家久等了。风筝的0.3把来了，那真是够久的了，1年半了。主要是我们之前2把呢都是5人局，特工玩家表示实在是太难了，所以呢筹划了这么久，我们今天决定开一把6人局，请来了傅思阳同学。不是干嘛？我又不是第一次来，弄得这么隆重干什么？很难讲，不知道为什么气氛就到这儿了。好，那规则我们就不赘述了，忘了怎么玩的自己去老视频复习啊。强调一下，我们6人局2红2蓝2绿，2绿也是各自为战啊。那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，先抽身份，再选角色。就是他了。哎，这个好。嗨，这角色我拿到必选。选好了，那我们非隐藏的角色就可以翻开，简单介绍一下自己的技能和特工任务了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隐藏。啊，我老鬼。哎呀，竟然拿我的女主角。第一个技能救济，我面前的真情报可以直接当手牌用。第二个技能城府，不能对我试探或者秘密下达。然后我永远可以隐藏身份。特工任务是死亡时存5张手牌。啊，你可以永远隐瞒身份是吧？怎么着吧？那不好意思了，在下职业杀手。第一个技能雇佣关系，游戏开始的时候直接选一个老板查看他的身份，拿来吧先。啊，行。然后我老板收了假情报，我就弃1张牌；收了真情报，我就抽2张牌。啊，直接强制队友了。类似也不尽然啊。第二个技能暗杀，他人回合我烧毁自己1张真情报或者弃3张手牌，直接把我的1张假情报手牌给对方成功接收。哎呦，挺猛啊！我的特工任务亲手杀死一个跟我老板不同阵营的玩家。希望我和老鬼是同一阵营。那你很难知道是不是了，他可以永远隐藏身份。那也未必，因为我是福尔摩斯。第一个技能线索，有人弃牌，我就可以从里边拿1张啊，捡破烂了，去死。第二个技能真相，在我的回合中舍弃所有手牌且至少4张，然后宣言一个玩家身份，直接检视，如果正确就翻开，并且拿走对方一个情报，反之则翻开自己的身份。我去。特工任务牌库首次抽光前有3红或3蓝。挺强的，但我也不热。小马哥，英雄本色，回合开始时手牌如果少于3张，额外抽自己黑情报数量的手牌。哦，不怕死，不是不怕死，只是不怕受伤，伤越重我越强。成人取义，自己回合翻开身份，弃掉3张黑牌，然后把弃牌堆里1张假情报，指定玩家成功接收。啊，有2个直接开枪的了，很凶险啊！特工任务，牌库首次抽光前亲手杀死1名玩家。你也是首次抽光前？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大家小心吧。行。啊，我隐藏。OK， 那我们都介绍完了，那就从新加入的洋洋同学开始做起始玩家吧。好嘞。不出牌了啊，直接传密电，这边给我呀。那我肯定收拾呗，我是你老板，你还能给我黑牌啊？有人说话吗？嗨，第1张你先收收看呗，鉴定一下你俩什么成分。那翻了啊，3、2、1，蓝的。雇佣关系啊，我直接摸2张，结束。上来就发蓝的哈，那我也发蓝的，公开文本，收了这个的蓝的弃1张，红的绿的自己选择抽1张或弃1张。蓝文本啊，那我就收了呗。有人说话吗？3、2、1，抽1张牌啊，不是红人哈，那你等着吧。都不出牌是吧？那我也不出牌。逆电，让我看看，异电源速译。他人回合暴露角色，检视1张未翻开的情报，然后选择翻开并抽1张，或者不翻也不抽。我先瞅一眼啊，翻开吧，是个红的啊，然后抽1张，我要收了。3、2、1，收了啊。你另一个技能还有特工任务是什么？反侦。他人使用识破或破译，我就扣回去并摸1张。然后特工任务，他人宣胜时，我有2红或2蓝。提示一下，如果异电源是特工的话，他人宣胜时，异电源存有2红或2蓝，异电源将宣胜。异电源的宣胜将导致前面宣胜的阵营的失败啊！我去，那你必死。密电这边，那肯定收啊！3、2、1，红的。密电，怎么他今天都不出牌呀？光传情报，而且传的都是真情报。密电收了啊！3、2、1，
黑的。不好意思，没事，你弃牌吧。哎，弃的牌给我，谢谢大家，多给老鬼发些黑情报。2张增援，烧毁，试探福尔摩斯，试探我啊。抽1张牌，逆电往这边，给我呀。那我破译一下。哎，破译，我反真了啊，扣回去摸1张。不要，哎，不要，你不是不怕挨枪吗？那还得手牌少于3张才有用啊！我现在手牌这么多，我也不要，谁敢要啊？这你要是不要到我手上，你还得弃牌。那我就转移呗，转移给这位伊甸园老师。嘿，你这什么人呢你？那我速译，不都知道肯定是黑的了吗？你还速译啥？我速译我还抽1张呢，没准单抽出奇迹，我又抽个转移呢。转移呢只对传递到你面前的情报有效，在它使用过转移之后到你面前的是已经直接进入到你的接收阶段了，就不能再用了。所以呢，针对它的转移呢，你只能用离间或者识破，而且如果是它到了你面前，你发动技能再去抽到离间或识破也不能用，因为它这张转移已经结算完了。那得了，我收了吧，不就1张黑的吗？那就来吧，锁定伊甸园，直达。不是我招你惹你了？不要跟职业杀手讲废话。秘密下达，看雨。好吧，密电给我老板吧。那我肯定收啊。调虎离山，拿了吧你。有人说话吗？3、2、1，红的。公开文本，换你1张手牌。啥用没有？危险情报伊甸园。不是，我想问问，为什么所有人都针对我？因为你强呗，2红就等着赢了。不是，有人试探过我吗？我是特工吗？你快点啊！哎呦，这还攥着个秘密下达呢，给你弃了。直达老鬼，收。截获，收什么收？给你。有人说话吗？我速译一下。翻开板蓝，收了啊！3、2、1，一红一蓝。逆电，收了。3、2、1 ，what？ 没牌，你没牌，你这危险情报，你不能从那边传吗？那你在这边，我非要往这边传，他们肯定知道是黑牌呀。烧毁，先把这烧了。识破，过分了吧？识破你可以扣回去了，摸张牌。无了什么烂牌？就你识破我是吧？锁定，密电，不要。哎呦，至于吗？那我收你1张能怎么着？挨你1枪。3、2、1，黑的。试探小马哥，试探我啊！我不让你试探，离间，试探福尔摩斯去吧。关我什么事儿啊？哎，我抽1张牌。是密电。收，速译，翻开把蓝的，那我肯定更收了呀。3、2、1，俩蓝的了啊！锁定伊甸园，直达，转移福尔摩斯，收吧。3、2、1，黑的，密电 ，Thank you next。我收吧，这你都敢收？3、2、1，黑的，烧毁，识破。哎，我想用一下第1个技能，手牌太多了，所以消耗。你这个女人，识破了，你怎么又不用技能？对，试探一下你吧。我呀，弃牌。哎，弃的牌给我。然后，你待会儿发情报别着急啊，我要秘密下达啊。你要秘密下达我呀？那算了，我真像你吧。弃掉所有手牌4张啊。结论你是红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翻开身份，然后把你那个蓝情报给我。行了，我没手牌了，就只能发牌过顶这张了，是吧？等一下，我发动技能血染。
血染，暴露角色，展示排骨眼5张牌，把所有的假情报分出去，直接成功接收，每人最多分2张。啊！然后翻出来，如果全是真的或者全是假的，我就全部加入手牌。来吧，决定命运的时刻到了。你特工任务是什么？问什么特工任务？我这不都翻了，我是红的了吗？啊，那你第2个技能呢？凋零，我回合结束必须烧掉1个真情报或者弃2张牌，否则直接死亡。这怎么还有底 buff 技能呢？因为我的渲染太强了。来吧，1个真的，1个假的，2个真的，2个假的，3个假的，3个假的，你1个，你2个，死去吧。What the hell? Are you kidding me? 我操，牛逼啊，兄弟！那就没办法了吗？那没办法，黑玫瑰就是这样。安心上路吧，我会替你们报仇的。福尔摩斯和小马哥阵亡，翻开身份吧。啊，蓝的，我是绿的。好，那就直接到了伊甸园的回合。哎呀，这游戏空间不一下清朗了许多。到你的回合了是吧？那我发动技能暗杀，弃掉3张牌，再把1张黑色手牌给你，直接成功接收。那伊甸园也阵亡了，公开身份吧。我红的呀。那职业杀手，我先胜了，我是特工，我的老板是蓝的。好，游戏结束，特工职业杀手获胜。我去，那没辙，要不咱们也赢不了。就刚才为什么突然发动技能啊？要不然等福尔摩斯结束了，到小马哥回合，他直接来一成人取义，直接给你1枪杀了你，他也赢了。我这翻出3个黑的来把他俩杀了，已经是咱们侥幸了。没想到你看的还挺明白，我这是等着他赶紧结束，我好杀人了。你前面还骗我给你互发红情报，这是绑匪，我对你一片情谊。那没办法，谁让我是个完美特务阵的戏份拿捏最会。说那些都没有用，要不是我之前手牌只有3张，上一轮你的回合我就把你杀了就赢了。你就说说你们红队起什么好作用了？一个个的光知道杀我们伊甸园，掀我底牌，全都给他们特工做嫁衣了。我当时那张黑色烧毁其实犹豫来着，我知道他们俩都想杀他，我要是烧他1张黑的呢，还能再拖延一阵，但是他们俩加一块火力太强了，我救也救不过来，我还不如我直接把他杀了。当时给你那张黑的，你要是不转移，直接吃下来死了也不至于。你说那是人话吗？哎呀，6人局跟5人局真的差好多，抢什么真情报啊？杀人是最要紧的，显得我这福尔摩斯好废呀。也是运气，咱们俩都是防守辅助型的，凑一队没配合。他们俩好歹还是一个进攻一个辅助的，这俩特工都杀疯了，更不用说了。玩了一把，咱们就有1把的经验，等于升了1级啊。那怎么着，再来一把，还是换个7人局，或者咱们来个没玩过的全新版本风声谍战呀，还新版本啊？其实也不是全新版本啊，是22年的，角色和卡牌呢都进行了重做，相对节奏更快一些，也更简单一些。先等等，我要先把6人局学了史再说。好啊，不着急，6人7人新版本咱们有的是时间，慢慢玩呗。OK， 那咱们再来一把6人局，抽身份吧。